想选一台安全可靠的新能源，又想追求个性，不妨看看它——沃尔沃 EX30。作为一台紧凑级的 SUV，4233的车长，2650的轴距，4轮视角的设计让操控更加分。北欧设计风格注定简约而不简单，在设计上做加法不难，但做减法就很考验设计师的功力了。果然，在环保理念下设计的车型，小鸟都喜欢哦。这是什么鸟？大家能告诉我吗？最吸引我的莫过于这块哈曼卡顿的回音壁了。即便去掉门板上的音响单元，它的音质跟那些贴牌哈曼卡顿根本不在一个次元。哇，你可巴黑美了！全车内饰环保材料。功能也是做到了极简，你看门板上的升降窗按键也集成到了中央扶手，还有这些储物空间，确实把北欧实用主义做到了极致。厉不厉害，你空哥？看惯那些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再看这种极简设计，是不是别具一番风格？那么它的驾驶质感到底怎么样呢？我们下期把它开起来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